通过练习熟悉车学加工。首先进行车断面，设置车断面参数，选点，道路行程，粗车，串联道路，选择刀具，设置粗车参数，单击确定，粗车道路形成。下面进行精车，串联道路，设置精车参数，单击确定，精车道路形成。最后进行实体验证，验证完成，整个练习完成。